一个圆圆的小脑袋，抱上可爱的红鼻子，鼻子旁边呢，两条弯弯的曲线，两颗黑色的小豆豆，最后加上灿烂的微笑。哟呼，拉仔，我们出发喽！探险路上荆棘密布又坏蛋，倒霉事就在身旁。是否感到心中神奇小忧伤？千万不要彷徨。完了完了，这下怎么办呢？一起来吧，微笑的迎面灿烂，小小的光芒给你产生平安。身边围绕着小伙伴，让我不再孤单。加油，一起来吧，勇敢的自由飞翔，小小的太阳会充满力量。我就是无敌的乐乐香，永远不会大家明白了吗？比不比不不来追我呀啊，我要做出世界上最伟大的魔法。喏、哦，露露再见，再见。哎，真是冷清呐，嘿嘿。不过老菩提和他的小跟班比我还惨，崽子，调皮。每次看到这孤寡老人和孤儿，内心的优越感便油然而生。拉杂，你知道吗？明天大伯就要搬过来了。什么？明天就要跟乐乐一起住喽。可恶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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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冰布冰布冰布！耶！啊！骰子。出发！比布！拉杂，我们去接大伯吧！比布！是乐乐来了吧？你好啊，菩提。你是？咦，这不是孩子？你来了，大伯，我是来接你的。以后大伯你会给我讲睡前故事吗？还有爱心早餐。不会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反悔了。大伯，不是说好一
不要挑战我的耐心。大伯，我已经把家里打扫得干干净净，我会听话，爱心早餐和睡前故事我都不要了，别让我孤零零一个人住好不好？好吧，我数到十，如果你还是不能说服我，就别再提搬家的事情了。我十，嘿嘿，再见。大伯，哎呀，烦死了。现在挣扎已经晚了。救命，救命啊！乐乐侠那臭小子该不会来了吧？乐乐，你的小跟班已经伤心离开，不好意思，让你搬家的计划落空了。骰子，这次要是再让他跑出来，你懂的。来了来了。哪里有求救，哪里就有乐乐侠。冰补冰补。我以为大伯被库拉绑架了，所以才破门而入。对不起。没事了，你回去吧。不行，我要留下来照顾你。冰补冰补，这是我的责任，对吧，超仔？冰补。不用了。嘿嘿，喝完了，我替你续上。大伯怎么了？没事没事。老实点儿，疯子你懂的。怎么了？你附乐乐侠在我身后的表情。我可以解释的。臭小鬼呀，他这下你完蛋了。是吗？一网打尽。骰子，你懂的。恢复、复制、强化、结界、爆炸，实现愿望，发动吧，命运骰子，五点爆炸。可恶，老菩提，我要让你无家可归啊。炸弹启动了，我们得尽快逃出去。臭仔，快带着乐乐侠出去。大伯，这下怎么办？不用担心，有这个就够了。
走。乐乐，你终于醒喽。嗯，大伯不是说，比普，你不是不搬了吗？还好意思说，居然连库拉假装的大伯都认不出来。看来我有必要加强对你的训练呀。是库拉假装的，不是你。你说呢？大伯，我们以后就一起生活啦。一起生活。可恶啊！